好，下一个，背诵对话采用 copy paste 的模仿办法，无法获得语言的灵活性。我想问，有多少人其实平时在听视频的时候会大量的模仿，甚至把这个句子背下来？有多少个人会大量的模仿，然后把这句话背下来？我们说，如果你有这个习惯的话，请你输入一。比如你看到了我的视频，你会跟着视频来模仿我的发音，并且呢，还把我说的话背下来了。啊，不是所有的句子啊，可能就是一两句话你背下来了。在口语俱乐部，我了解到有些朋友他的发音，他提高的方法就是通过 shadowing 模仿，就是跟着我说能够提高。我自己也用过这种方法来提高我的发音，提高英语的发音、法语的发音，这是一个很好的办法。但是我要告诉大家的是，我是到了很晚才发现，这种 copy paste 的办法，虽然可以让我们有一口更好的发音，但是呢，还是无法获得这样的灵活性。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当我们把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我要说出一句完完全全和我模仿的对象说的话是一样的，其实我们还是被困在了一个固定的模式，对吗？比如这句话就只能这么说，我换个方法呢？换个词呢？行不行？所以大家要注意，你所采用的方法，如果对你有帮助，它肯定是有帮助的。但是我们的问题是，它的局限性在哪儿？我们必须要找到它的局限性，才能解决你为什么说不出来，为什么说的时候总是卡卡卡的问题，对吗？那就是当你去背诵一句话，你模仿，虽然听上去觉得哇，说的很好哎，很流利，但是可能仅限于这个句型，仅限于这个句子。如果把你放在灵活的多变的场景当中，你就会发现，我怎么还是不够灵活呢？所以解决灵活性是一个非常应该怎么说呢？是语言学习一个很容易被忽视的地方，但是它将直接决定着你能不能流利的说出来，不用多想，张嘴就来，对吗？好，那怎么样获得这个流利度呢？这个流利度，刚才我给大家说了输入和输出的关系。如果你想在比如说生产线，有很多朋友在工厂工作，如果你想在生产线谈一些管理方面的工作，生产线方面的工作，用中文表达，那么你听的内容，你看的内容，应该是大量的和这个话题有关的，而且不是一两个视频哦。千万不要以为我把这个视频里面的句子全背下来，我就能够自由对话了，那是不可能的。因为一个母语人士，他之所以能够流利的表达，你要知道在他的一生当中，他经历了多少个小时，多少个场景的经验累积。我要把这四个字打在评论区哦，这四个字非常非常重要。经验累积。经验累积，就好像你一开始你可能讨论某个话题，你的词汇量不够，你只能用简单的词来表达一个意思。它虽然呢，感觉不是特别的完美，但是你在做尝试了，对吗？你在做尝试了。但是由于你不断的在这个话题里，在这个领域里用中文来学习、输入，然后讨论、输出，不断的这么累积，输入、输出、输入、输出，最终你会发现，不管别人用什么角度来问这个问题，你都能够流利的、自然的解答。在这里呢，我想提醒大家一个关于发音差异的问题。有一些朋友可能比较擅长模仿，有可能你爱唱歌，有可能你喜欢模仿别人说话，你有这方面的天赋，所以你自然而然在学外语的时候发现模仿还不容易吗？对吗？但是也有一些朋友可能平时很少注意这方面的能力，
那么我来给大家一个例子啊，比如英语当中我们说 true，但是在中文里呢，有一个音跟它比较相似，是出门的出。这也是为什么当中国人说英语的时候，如果他对英文的发音没有纠正的意识，就会这么发音 so true， 这明显是把出门的出这个音给迁移过来了。那么反过来呢，如果你的母语是英文，你在学习中文，如果你没有区分发音的这个意识，你可能就会这么发音：出门、出去、出去。你发现了吗？出和去是两个，在中文里是两个完全不同的发音，但是这两个音都和英文里的 true 这个词的发音很像。如果你想有一口相对标准的发音，有意识的辨识它们的区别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想提醒大家的是，当你说中文的时候，你的母语里有很多音和中文的某个音很相似，它们就像双胞胎一样，很相似。但是我们由于是成人，所以对这个发音的区别不是很敏感。但是什么人比较敏感呢？小孩子，小孩子的耳朵非常敏感。这就是为什么越早开始学习外语，所以这个孩子的语音啊，他区分两个词的发音变得很容易。可是年龄越大呢，可能我们对于区分两个词发音的时候，难度相比于孩子会更大一些。我们不得不承认，成年人学习外语是有局限性的。当然，成年人学习外语也有成年人的优势。